抢搭国庆风潮，有饭店业者呢脑筋动得快，推出了革命菜。那么菜单的设计呢，都是来自这个国父孙中山先生他的起义，要搭配十一次起义，所以端了十一道菜，每道菜都有强烈的革命意味。大火快炒，再加上配料酱油、乌醋来调味，放上点蒜苗就可以准备上桌了。这一道豆芽炒鸭血，新鲜豆芽拌着卤过的鸭血和猪耳朵，营养又美味，是国父发动革命起义时期最喜欢的一道菜。而同样深受青睐的还有这一道咸鱼豆腐煲，软嫩的豆腐口感带点油炸后的焦香，非常的下饭。孙中山先生他也是蛮养生的啦，所以这几道简单的菜就是算是养生的菜这样子。搭上双十国庆的消费潮，有饭店业者把脑筋动到了国父革命的话题上，十一道菜搭配十一次起义，第一次发动革命的广州起义最具代表的就是广州老菜金钱鸡，而第四次起义东江民众为了方便保存还特别发明了东江盐焗鸡，最后一次起义送上了蜜梨炖雪蛤庆祝革命成功，美食加上故事性，就连党徽也结合上菜秀拿来玩创意。我们是用原汁原味重现当时的这个所有的这个口味，那只不过是我们呈现方式就用这个党旗的方式下去呈现。业者嗅到了双十廉价的无限商机，把一道又一道的美食紧扣革命的故事，就是希望顾客上门。中天新闻廖荣莹、韩志兴台中采访报道。